Hello， 朋友们，大家好，非常感谢各位收看《评头论足简单开盒》啊，真是很久都没有开盒了。我还记得最后一次开盒应该是那款合金的巴巴托斯啊，之后一直没有开。那今天呢，我们要开的也不卖关子啊，因为封面早都已经出卖我们这期节目的内容了，就是全装的 FA78MG 版。最近呢也是在闹 MG 荒啊，基本上已经没法一个月一款新的 MG 了。这款FA78 出完之后呢，下一款应该是那个精神力扎古啊，但是呢现在连试模图片都没有，所以想想呢还是有点可怕的啊，真的是 MG 荒了。以后做该做什么呢？就做一些老产品吧。那么好了，峰会的部分，既然是作为卡板的产品呢，必须要采取一个卡战的姿态了。那当前这个峰会，说实话我自己来讲呢并不是特别的喜欢，因为看起来感觉第一很杂乱啊，第二感觉表面的这个颜色处理呢看起来有点水彩的感觉，所以呢这个 FA78 身上呢有种锈迹斑驳的痕迹，看起来是蛮陈旧的。然后盒子呢你可以看一下啊，也是有点轻微核损吧，倒也无所谓。定价呢是7000日元。那么好了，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板件的部分。好了，我们打开盒子啊。说实话呢，这款 FA78 呢，我还是比较期待的。造型方面还是比较帅气的。可以看到啊，这个白色的板件部分呢，并不是纯白的颜色，而是一种铁青的感觉。说铁青好像有点怪啊，就是有点蓝色的感觉。你看一下啊，不怎么白，带点蓝调。这块白色板件的信息量呢比较多，可以看到天线的部分，包括我们高达的面罩。包括造型手的部分啊，这次并没有提供任何的可动手，暂时是没有看到，还是比较新奇的。然后这边是透明件，背包部分 PC 件，最关心的向大家应该是提供了几块盾牌，如果不出意外的话应该是4块盾牌啊，可以看一下，1块2块3块4块啊，4块盾牌。分件部分看起来应该不会太复杂，这个盾牌刀太钝了。好，盾牌的部分啊，这就是应该是我们这款 FA78 的主体了，很多的刻线啊，密密麻麻的，但是呢很大的一块独立分件。然后这个部分呢是燃料罐的部分，然后背包的一个部分，结构呢应该和感觉应该和 HG 版的差不上太多啊。看看外甲部分吧，然后呢是腿部的装甲，包括脚踝部分的装甲，这个结构看起来呢和 HG 的相比啊，感觉线条硬朗上很多，包括上面有很多刻线啊，看起来真的是棱角分明了。手腕部分的装甲表面也有刻线，这要升级下来的话应该很漂亮啊，建议使用这个灰色深线。当前来看感觉还不错啊。骨架部分了，看一下，大连这两天说大暴雨啊，等了两天就下了一点小雨，到现在还没下暴雨，结果整得天天特别闷啊。腿部的结构，脚踝部分的骨架，连接的部分好像被设定的很琐碎，看起来不知道做完之后会不会出现特别松垮的感觉。当前来看啊，都是很琐碎的这种小的骨架零件。然后提供了一个地台，背包的分色感觉还挺细致的，这个蓝色部分是背包的零件，看一看。光束军刀，这没什么好看的了。背包的部分，还是挺细的啊，拼的时候得小心一点，连接部分都很薄，感觉一捏就会断的样子啊。还有比较明显的水纹，看着像龟壳一样。大地台啊，这地台和那个之前的那个叫自由啊地台是一样的，也是老模的那个老模具的地台。盾牌表面的黄色分色啊，这把不用使用贴纸了，如果敢使用贴纸的话肯定得挨骂。盾牌表面是这种紫的颜色，看一看这个啊，这个分色感觉还挺漂亮的。盾牌的红色部分呢，表面的质感感觉表现还算可以吧。但是呢在中间窥视孔的位置是可以看到比较明显的水纹，两侧呢都出现了同样的水纹。另外一个呢就是在腿部的一些小喷口上面啊，这次呢均采取了独立的分件，并不用去使用那个什么叫破贴纸来补色了，补色的效果也不怎么好，特别垃圾啊。这就是 MG 的优势了。而另外呢在这个位置呢可以看到，应该是我们这个 FA78 胸前的出气孔啊，这里面采取了一个真实的网状结构，这个部分看起来还是挺棒的啊，完全是镂空的。
挺好。而刚才呢这块我也拆开了啊，这个是肩甲部分的蓝色分件，这两个部分的水纹啊还是比较明显的，做完之后啊，如果不靠贴纸加成的话，相信看起来也是感觉烂糟糟的吧，应该是这种感觉。然后呢看最后的部分，最后这个部分看起来有点像机械臂的部分啊，这个零件分的也挺多的，可动性应该不错吧，这么多分件机械臂，起码活动幅度应该是足够的。最后呢，相信大家所关心的就是深色板件的部位呢是否采取了隐藏水口啊，当前来看这个红色的板件包括蓝色的板件部分呢均没有采取隐藏水口，好在呢连接的部分啊都并不是特别的厚实，所以处理起来应该也不会太费事。而另外呢，虽然我们这个并没有采取隐藏水口啊，但是呢通过流道连接零件的位置呢可以看到啊，基本上呢都是被设置在了零件的边缘或者是卡损的位置或者是接缝的部位，因此呢即便是黑色零件处理起来啊应该也不会特别糟糕。最后我们能看到这本说明书，标准的卡板产品的封面啊，也是个头像胸像，应该是说明书厚厚的一本，尽快拼完吧。好，然后呢既然是卡板的产品必须是大量的水贴了，这水贴的数量看着脑子就疼啊，我现在对水贴好像已经没有什么好感了，贴起来太费时间了啊。对，防尘套，看看防尘套啊，这个防尘套其实看官图的时候感觉其实挺烂的，感觉确实是套状结构，但是这个效果其实并不太理想啊。看这个应该怎么装，看就是普通的塑料袋，像垃圾袋的那种感觉啊，一个套套完之后应该是把这个东西怼到关节部分啊，这个效果肯定是不如 HG 的造型好了。套完之后应该就像垃圾袋的感觉，应该是这个部分是哪儿的防尘套，这是防尘套吗？也是套啊，各种套。这个套为什么使用了绿色来装，我还以为是金属件呢，不太可能啊。最后再看一下这个水贴部分吧，大量的水贴，贴上去的话肯定很花时间，但是如果不贴的话，我相信啊这款产品深色板件部分的水纹啊就难以遮挡了，因此呢一定要去贴，没有办法，只提供了这点贴纸。那么好了，开完盒之后桌子一片狼藉啊，对于这款 FA78 的拼装流程啊应该会稍微有点枯燥，毕竟呢里面有四块盾牌，可能还有些重复的零件，拼装起来可能有点费事并且琐碎。那这款 FA78 呢今天已经是星期五了，所以呢明天肯定不会更新，明天会更新别的。这款呢我也会尽快的拼完并且把视频给录制完毕。那对于以后呢 MG 的产品啊，我们都期待，但是出品的新东西啊确实是太少了。所以呢如果说没有好的 MG 产品啊或者是什么 RG 啦或者 HG 的话呢，可能会更新一些以前的老产品。但是呢不管怎么讲啊，评头论足依然是每个星期更新一集也好两集也好啊，肯定会更新的。在此呢也是感谢各朋友一直以来的支持啊。那么好了，这么一大堆东西啊我准备去工作了。那好了，我们这一期的简单开盒呢就看到这里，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还有更多精彩等着你。